另外，在国外也有不少调查报告显示，这一次新冠病毒不容轻忽，因为研究发现，新冠病毒的气溶胶可以传播到4公尺以外，比起台湾规范的社交距离1到1.5公尺还要更远。另外，还有专家拿忍者隐身来比喻这一次病毒很犀利，因为新冠病毒制造的病毒量是 SARS 的3倍之多，而且像是忍者一样可以隐身，即使病毒存量高，体内的免疫系统也未必会起很大的反应，甚至有人不会发炎。芬兰有团队用动画模拟出患者在密闭空间咳嗽的状况，发现病毒甚至是可以扩散到2个走道远，在室内的漂浮时间也可长达6分钟之久。轻轻一咳，威力到底多惊人？芬兰团队用3D 动画秀给你看。只见新冠肺炎患者在密闭空间里面咳嗽，病毒飞沫大量喷溅，不但扩散到2个走道远，还可维持漂浮6分钟。借此提醒人多风险高的地方，千万别冒险去。咳嗽和打喷嚏呢，本身呢，它这个气体的速度是非常的快的，可以到时速100-200公里。有时候比汽车还要快，而这个气溶胶的特性就是它在空中会飘比较久。同样是研究报告，中国团队锁定治疗新冠肺炎的火神山医院加护病房进行采样，发现病毒集中在地板，而医护人员的鞋底有半数验出阳性反应。至于含有病毒的气溶胶可以传播4公尺远，对照国内公告的社交距离是1到1.5公尺，这样够安全吗？如果戴有口罩的话，这个模组就会被破解。它好像就像一个忍者，它症状不明显，它不惊动你的免疫能力。另外，香港也有调查数据显示，新型冠状病毒所制造的病毒量比 SARS 高出3倍，而且病毒有如忍者般能够隐身，即使病毒存量高，身体免疫系统未必有很大的反应，甚至没有发炎，可用来解释无症状患者的情况。医师提醒，口罩戴好戴满，勤洗手，维持良好卫生习惯就是抗疫关键。记者陈映如、蔡玉如台北报道。